哎，看神啊，对不对？嗯、来换本土的，是不是？拢去看，我唔是讲，我唔是批评讲你看唔对啦，是讲咱台湾人拢受着媒体影响足深的啦，拢甲你讲啥物是好的啦，啥物是即摆上时行的啦，啊，大家拢去安尼啦，咱拢无迄个反省的能力啦，哦，怎么不会动？电脑宕机。啊，电脑宕机了。啊，你开机大概要多久？三分钟吧。两分钟。三分钟，好。所以头拄啊，迄个解冻的工具吼，一到七啊，你若用迄个角度去看新闻的时阵啊，你就会发觉讲，哦，原来即卖新闻是安尼咧演的，它都爱焦点甲转移焦点吼。咱来讲，洪仲丘就是焦点，哦，洪仲丘的焦点，每一个新闻啊，伊若超过一礼拜，迄拢是一个焦点。啊，福茂二十四天对不对？啊，他转移了什么焦点？福茂的过程当中，什么东西通过了？货贸啊，有无？伊不讲货贸伫准备下啊，两万斤通过啊，伊叫做转移焦点。因为中华民国的新闻媒体吼，拢在做这种动作。哎、啊，这个裁军吼、哦，在裁撤军队啊，要该报一个有无？啊，开始来报，是啊。马起哦，迄、那个因南边有战术机迄个无？迄、那个是焦点，迄、那个是焦点。伊连续甲你报报报，啊，这个焦点有目的哦，焦点有目的哦。今仔个小鸭嘛是焦点的，那也有目的啊。那边人讲，哎、欸，那无小鸭，我的生意就歹。那个小鸭就是咧刺激台湾的经济起飞啊，一只小鸭啊，刺激台湾的经济起飞吼，这较侪只也袂要紧。这种叫做焦点啊。啊，台湾人就是常常拢会遗忘嘛，袂记得啊，袂记得啥物人讲啥物话啊。啊，焦点的一本一本嘛。啊，你看福茂这个，哎、欸，那个福反福茂这个整个事件啊，哈。中间有几个转移焦点的现象，第一个，苦别无功什么会，紫花，紫花为焦嘛，啊，一个是转移焦点，他在分散学运的力量，所以大家就一直骂，哦，你看，戆呆啦，太假，迄太阳花看这是金蕉啦，有无？转移焦点，啊，太阳饼，有无？你买直接转移焦点，所以今天咱所看的媒体，拢是中华民国制作过的内容，太过哦筛选过的内容，啊，我你看，哎，指引你去做什么事情，引导你去做什么事情，在操弄你。今天去抗议也好，去选举也好，去参加。任何大型活动，咱多数的人拢是看新闻、媒体、报纸，咱是着这物件影响。啊，较早我亲历的啦，较早我亲历的，我无加入民进党啦，但是自有投票权以来，一直到蔡英文台底，哦小猪啦哈、哦，我拢投民进党。到这个阿扁啊总统的时阵，伊是中华民国总统啦吼。到阿扁啊的时阵，我阁招人，哎，拢无钱的呢，迄个朋友哦，热情，政治狂热啊，热情，跳落来，插旗啊，为这个凤山跳落来开到台南，甲阿扁支持，政治狂热，啊。这个贾中年三叔嘛，哦，做失职，啊阿扁也三赢哦，两摆拢赢，痛袂起来，你怪奇怪。啊，过来蔡英文就讲，哦，有机会啊，个三叔，心灰意冷，就讲台湾无救啊，台湾人袂高兴，无救啊，结果拄着林建富，又燃烧起政治的那个火热，哦，他怎样讲？
原来过去都是被操弄。二，所以来看，这就是转移焦点啦。这样，福茂在转移焦点啦。来，背后在变的就是这样。你也看，过年后无户政事务所的系统登记有无？一登记就是资料出去啊。啊，前两礼拜无警察警政单位的那个户籍资料也宕机，那个资料都出去了，因为他外包嘛，有无？转包中国啊，彻查，即摆新闻到咧堆这個，敢有？啊，这样、啊，这种新闻不会报了，都变成跑马灯了。这个都是我们应该要注意的焦点。啊，这克一、那个乌克兰，好、哦、啊，克里米亚的公投，来，咱来解读了哈，讲点物件叫做食物中毒了，经过纽扣的洗脑教育叫做啥？思想中毒了。咱69年已经思想中毒了，好、哦，咱今仔日上盖吃赖的就是中华民国加台湾，经过69年的洗脑，就变成中华民国等于台湾。咱今仔日上盖吃赖的问题就是这点，啊，变安尼，咱会甲物件拢揽做伙哦，来，拿这支旗啊，这啥物人的旗啊？你敢知影这海军旗？唔知吼、哦，你若去查这海军旗哦。用用变成国旗哦，来，啊，这款这个刷中的啦吼，这服装咱讲台湾味，咱认同，这无问题啦吼。啊，这写台湾，这嘛台湾无唔对啦，这台湾，啊，这写啥物事？三太子因老爸啥啦？啥啦？哦，反正我唔是咧批评这宗教啦吼。我讲其实咱这些物件拢外来啊，其实咱个认同叫做迄个。已经变成台湾了，啊，南社会就变成这样，所以有一个囡仔，少年囡仔，这个爱三太子走撒哈拉沙漠无，啊，拿这个中华民国旗无，啊，讲伊爱台湾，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就变成安尼，咱是种表现啊，来这嘛是啊，反服贸的时阵，咱拿这支啊，伫日本的迄、那个，咱讲华侨，其实毋是华侨，是台侨啦，变成这样，有无？啊，刚刚台嘛是拿这支啊。拿着中华民国的旗子反中华民国去争中华人民共和国签福茂，你有跟他自己管吗？自己打自己。对啊，啊这嘛是啊，台湾黑熊啊吼，啊倒伫遮个韩籍台湾嘛吼，啊举这个啥？啊搁甲台湾这个韩籍台湾黑熊甲台湾安慰讲晚安，台湾明天醒来我们还会在这里，这个我们是啥物人？中华民国还要在这里，飘移啦！来，中国的惯性，对习惯性啦吼。请问，你几年出的？有请阿黄安尼问有无？没啊，你会回答啥？30几年出，40几年出，50几年出，60几年出，现在即马反正100几年出。哦，讲出来该先该笑掉咧。请问你几年级生？这比较新的说法，你几年级生有无？啊，1年级、2年级、3年级。1年级应该不毕业了哈，来，啊，到这摆7年级、8年级，好无？年初的概念就是中华民国的年号啦。这件烧伫咱头壳内底，咱若要甲放掉伊吼，咱永远拢用这个概念咧思考啦。所以日本人来看咱的迄、那个这个罐头，讲、欸、过期啊，啊用中华民国的年号咧记录。请问大家，你后一回人啊，甲你问的时阵，问你几年出生，咱回答。西元、公元，是不是？来，孔子，看阿弟吧，知影台湾有见过孔子无？啊，啥物人敢听这段？你捌见过孔子无？你捌见孔子吗？捌啦，我的孙囡啊。啊，你孔子，你敢知啥物人敢听这段？日本啊，你知？敢那甲你讲嘞？你讲你知？就像这
心中想的就招碧红同学啊，到伊知影迄阵囡仔拢蛮蛮听。阿尚，你阵住伫台南边个？所以你的印象中是日本人顶早搬来的。那个碧红同学诶。迄阵日本啊，咱那个日本啊，看。对啊。好，好，听着，这是迄个咱美德遐路边的烟枪打那个红门啊，才七十几岁吼。多数人无经过认真的逻辑思考吼，咱的印象拢差不多像安尼回答。吼，拢差不多像安尼回答。啊，我来，我大概先你分析一下吼。伊讲伊两岁，迄时阵美红光和，啊，迄个时阵日本啊管的，啊，日本控制台湾。我请问大家啦吼，顶礼拜今仔去中岛，你食啥物？你敢记？啊，袂记你两岁，你会记你美红光和？可能会认真一下，会记得啦，因为炸弹足刺激的嘛吼，可能会记得啦。但是，伊一定唔知影啥物人，啥物人管的啦。一定唔知影啥物人控制台湾啦。是后来是用洗脑过的啦。日本管的，日本控制台湾，你敢会摕炮去你家的房间放？这叫做逻辑嘛。日本管的，家己顶家己的台湾。有人佫讲，你是毋捌看迄帅哥赫巴来哦？你有问题安尼是惊的。帅哥赫巴来，我等下同你讲。来，啥物叫中国？中国是对国。都一人听中国嘛？我即摆讲的祖国，我甲大家拉回一些回忆啦吼。来，就是阿祖的国，足简单。唔免加想，因个阿祖、我个阿祖、恁个阿公、我个阿公，迄个时代已经建立个有一个制度个君主制宪个国家，迄个时阵个国家叫做祖国。啊，那大家问，啊，佮过嘞？佮过，其实你嘛袂认得恁阿祖啥物人啊？对不对？太祖叫啥物名？即摆是几个人个叫出来？我即摆咧讲个是迄个有制度、有国际法建立个国家。来，你摆身份证有无？有一张嘛吼，啊，遮下骹是毋是写昭和？啊，咱阿祖阿公的国就是在日本帝国啊，啊，无太即种物件伫咧，这个迄个文件凭证啊，哦，来，这个囡仔穿这衫个啥裤？和服嘛吼，即款小妹啊，即款小妹啊。我无经过伊同意哦，可能当伊会有念啊。来，这囡仔的和服嘛，日本的嘛，有人讲和服中国的。来，啊，这囡仔穿啥物衫？和服嘛吼，日本色对不对？这我本人啊。我阿公阿嬷伊若毋是日本教育，伊是日本时代的人，伊是安怎？会甲我穿这个衫，我相信在座应该大家人细汉加加减减有穿过。我今天不是为我做的，这是继承来的。唔知头前几个叔伯兄都穿过哦，我都搁我的。因为囡仔衫拢用起的哦，对不对？来，1988年的时候吼，就出电影吼，托托罗吼，托托罗。即阵电影我台内底影片的即个画面，甲揭露出来，你去甲看，伊甲咱过去的记忆作像的。来，即、这个叫做壁串。伫起厝的时阵，即、这个上梁吼，起起的时阵吼，有一个仪式，表示讲啊，即对即个厝较好，有一个仪式。来，过去咱的溪仔水是作清的，吼、哦。迄、那个拉啊、虾啊、啥物鱼啊，拢伫内底，咱就有法度就靠大自然讨食。啊，啥物人来，甲遮物件污染先，咱无法度讨食。吼、哦，来，有看过这无？有养过无？哎，养过请举手。啊，这拢三十岁以上的啊，嘿。好来，有无？
这客家大院呐、啊，客家大院，另外我前几日来去，有去来去啦。这个啥水条啊？哦，吸水的啦、啊。哦，来，过去咱烫树拢爱做重的哦，两个人搬嘛吼，烫树嘛吼，烫树地皮嘛，对不对？来，会记得这烫树头前弄一个车无？有无？较早以前是拢安尼嘛，铁钳仔嘛，啊有诶。做了无盖房，你做歹拖，吼，做歹滴无？来，过去迄群拢通铺无，啊，拢爱挂足大个网搭，啊，迄门窗边哦，四个角也是六个角，爱去挂网搭无？我做囡仔拢爱去挂网搭，因为较早无电蚊拍，电蚊拍是在南方面的，吼，来，较早着通铺嘛，啊，较早是毋是即个空床下骹会当放物件啊？我是生咸菜啦，要放啥物？有诶无诶，拢下下下骹嘛。啊，较早吼，较无较好诶，顶下即拢插板。啊，若较好诶，放榻榻米，是毋是？着安尼嘛。啊，较早放中铺着安尼嘛，铺一个即个咱讲棉质被啊、枕头啊、甲被安尼，是毋是？啊，若寒人，因为寒人透早爬起来寒，迄个衫裤放较紧诶，换较紧，有无？拢会放下边啊。我咧讲诶是我诶记忆啦，我毋知是毋是。大家人拢有啦，有个人有，有个人可能无啦吼。过去，迄个公车拢一个即啥？车站。有无？吼、哦，这是日本的动画咩？啊，想到伊跟咱记忆那么接近，那么深刻。来，即只叫啥？铁马车。铁马车拢了解啦，啊，即种爱下过的叫做啥？木车。木车啦。木车爱下过，啊，淑女车都免下过的。哦，安尼，好无？比较早无？哦，就是安尼啊。来啊，较早囡仔啊无，迄落脚踏车拢下过有无？啊，搭咧，搞咧，安尼有无？是毋是？对。啊，较早囡仔放屁拢做咧吹有无？规钟头出来吹啊，即叫做阿祖讲啊。君主制限制啦，吼、哦，君主制限制就是有这个要素啦，吼、哦。来啊，雕玉啊，因为雕玉的关系，这雕玉的这个原本啊，吼、哦，雕玉关系，咱变作日本的领土嘛，哦，啊，日本日治的是统治管理嘛，啊，塞尔特巴莱这个时间点，就是因为还没全面征服、建构主权啊，所以靠这个咱讲政经啊，哦，跟部落的政经啊，啊，过来方兵法嘛，完成人民这个要素嘛。啊，怪颁布诏书嘛，会当参政嘛，啊，咱就变作是国土啊，吼、哦，会当变，咱会当参政，变作臣民会当参政啦，吼、哦，啊，唔只有即、這个，唔只有咱去参拜靖国神社，所以今仔日徛伫遮的任务，就是要唤起咱台湾人的觉醒。今仔日恁来遮上课上了，转去即个责任甲任务。也是在你的身上，今天的教导，谢谢。